8月30日，蔚来中兴正式登陆2024成都国际汽车展览会，以强大阵容亮相中国西部国际博览城市号馆。携搭载全新 Banyan 3系统的2024款全系车型、全新年奥 Phone、第四代换电站等科技实力产品，为成都观众带来全面的创新技术、领先智能生活方式展示。发布会现场，蔚来联合创始人、总裁秦力宏发布了蔚来2025年318川藏换电线路布局规划。截至目前，318川藏线沿途已布局36座蔚来充换电站，其中成都、雅安、天泉、林芝、拉萨均已布局换电站。此后，蔚来还将增建新的换电站，打通成都至西藏的换电路线，实现一路换电去珠峰大本营。此外，车展首日，川藏首座蔚来第四代换电站在成都金牛金桥苑上线，正式开启四川及西藏换电 4.0 时代。作为蔚来销售的主力车型，蔚来六系 SUV 在车展现场迎来了第30万台交付的里程碑。据了解，蔚来今年1至7月共交付新车107924台，同比增长43.9%，在全国成交价30万以上纯电市场占有率达到40.3%，位列第一。聚焦川藏区域，1至6月在成都成交价30万元以上的纯电市场，蔚来的市场份额位居第一，达到41.7%。今年7月，这一数字进一步提升至55.1%。以成都为中心的中国西南部地区，清洁环保的可再生能源一直名列全国前茅。318川藏换电线路的建设，将是蔚来线线通充换电计划的良好案例。当县级充换电基建全面完善的时候，中国新能源汽车下乡将会呈现爆炸式的发展。从蔚来在成都的充换电建设带动当地车型销售来看，这一趋势将会越发显著。关注更多成都车展精彩内容，体验蔚来汽车最新产品，敬请锁定央视频汽车频道。